好多国标的到今天来到中正纪念堂参加活动。哎，车第二车。早安，早安，早安，早安。哈哈。快快早早早早。哦，早安，早安。好啊。实心艇。付钱人哦。啊，十大哦。我十大都400块啦。真係有。你做小腿不对，哦，咱这台车特别大，啊，咱来请咱的点文师，甲咱主编一寡话啊，各位真前大家掌声鼓励一下。哦。多点关注，听起来够反正哇！这八车都认着啦。咱各位岛主哈，各位前年大家早安哈。早安。今天这行诶，这人呢，这个情绪都怎还无吼？无咱好像当年做咧弱势团体啊，佮咱分这三问题。所以呢，甲清楚甲咱下安尼，下咱咱兄弟仔咧吼，那个当时要求讲，就互咱安尼会当甲下啊16个来配合咧吼。咱今日呢，就首先感谢咱运长吼，咱书记，何先生，何先生，书记这个何先生吼，安尼阮这个安全问题拢交代互你啊吼。我代表尽量甲你谢谢一下吼。咱今日呢，因为咱王建元有甲咱副建元甲这各点是有讲啦吼。因为咱今日这个读经的这个这大会啊，是向世界，包括这联合国这个秘书，这个宗教局的秘书长，伊经当落去六姑，今日要去台北吼。伊有甲咱总监这个会长讲，即目前外国有5个国家一贯道的这注册，安尼咱以后一贯道会当列入联合国的这宗教的观察员，这对咱是这宗教来讲是非常大的帮忙。即目前今年可能越南要落力，今年目前已经标准有4国，咱台湾没算。一定有4国怎若个越南个今年咧就今年吼，那落成了后，有一个5个国家，那么咱这个以后咱宗教内底，包括咱要大陆开放，政府就较安全，咱是写到吼。所以这是大家呢爱有这个一贯道的精神头尾。所以呢，咱大家一寡这可心呢，咱当然咱今仔日全部叫主编呢。咱大家真无用当中，进行一个车顶，心拢烦恼袂顺，对去，所以希望讲啥棒棒啥棒棒欢喜心来这个咱台北的中正纪念馆的，我即摆按捌去咧，只60几岁还冇去到遐，用这福气咧，做咧行行咧我感觉讲，咱这个大会咧，会当即回把这读经咧，个。而且媒体，甲这个新闻，这个记者媒体电视咧，拢有一个顺畅的这个转播，所以这个工作对咱每一个专民读经会当非常的好处。无咱较早咧，会当对这经咧，拢一窍不通，
即摆呢就是讲袂当了解伊的真正意思，不过呢，我会晓伫咧环境的当中当会了解足侪物件咧。所以呢，大家鼓励咱温馨，要鼓励咱的子孙，会当来从这边的这个好处的真呢，马来西亚的上幸福，马来西亚人真的，包括因的政府官员，拢会使讲几落万，甚至讲一个小单位几落千万，所以我们机会会当来参与呢，应该大家呢有这一贯的这个精神，有朝有会来导导这个道行奉献，就有人讲我无去，因为我没去就不去到处嘛，就在家看电视嘛，就安尼上山日就遐日啦，就听讲银行顿做暗啊，伊较多烦恼，我银行顿我佫困袂去因为银行这个还佫有一个暗会，大家人拢当然咧暗会要做啥看，所以呢，靠咱会当配合迄个暗会较了，所以呢爱困就到家中来困，有啥物困难需要着爱啥物物件，还是需要着爱安怎咱讲者。大家互相配合，包括咱要唱歌，会使安排，互咱大家安尼就鼓励村民，你唱歌唱较无，到遮大声甲好人赶紧叫咱大家呢身体健康这个欢心来这个参加这个大家的这个行为，叫咱大家心情愉快，谢谢。感谢店长叔甲咱主编咱各位职员，咱今仔日可能会真暗，所以伊有规定讲差不多9点半以后才会当上车。所以咱各位因为去可能人足济所以惊咱各位走唔到所在。所以如果若有啥物问题呢，联络互我的手机是0929 300 485。如果若找无车，还是唔知影伫对呢，会当联络互我，无互我会联络各位互我搁重复一遍，互我的手机互我写信迄个0929 300 485。0929 300 485。如果若联络互我袂到的话，咱的四倍证后壁这是咱爱上单位的后壁若有组长，还是领任助理的电话，咱会使参助理领任联络也是参互我联络，互我的手机是0929 300 485。那么在咱的研讨会中间呢，希望咱如果会当2、3个参有手机的行做伙，你若惊